周哥，你过来一下呗。怎么了？我跟你商量个事情。你说。就是我想开公司。你想开公司？嗯。你想开什么公司？你才20岁。我想就是收到农民的农产品，然后卖给城市里面的人，因为很多人他不是都追求原生态的产品吗？就是说收货卖货，做个中间商。差不多啦。从根本上来说，你这个就是一家贸易公司，你想做你可以去做呗。我想你不用跟我说。我想你陪我一起做嘛。我陪你一起做？不是，妹妹，我现在什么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。我公司没开，店没开了，我自己生活都一团糟，我哪有时间陪你去做这个？但是你这几天你都一直在家呀。我在家，我现在没有多余的时间去陪你做这件事情了。我说你要做这个事情，我从精神上支持你，你也可以去做。现在大众创新，万众创业，你年轻人20岁出头有创业的这个想法是很好的，但是我没有这个时间，好吧？但是你不是都说我这个点子很好吗？为什么就不能一起尝试一下呢？你少喝点。把冰箱门关一下。不是我不想跟你尝试，我是说你可以去做，但是我没有这个时间。来，我问你，反问你一下好不好？你这个公司你开起来，你收到农民老百的货，你准备卖给谁？你通过什么渠道去卖？像超市还有菜市场，我们可以卖给他们呀，然后让他们再卖出去嘛。那你的收货和卖货这中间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吗？不是啊，我们可以先进产品嘛，不要进那么多嘛，就是一点一点，不是说一下子进很多那种。你知不知道你收到货来给农民老百要付现钱的，你再卖给菜市场，菜市场不会给你结现钱的，他们要卖出去才会给你，这中间有一个很长的账期，这个里面全都是问题，没你想的这么简单。我说你想做的话你可以去做，但是呢我没有这么多时间，好吧？你的意思就是我要是去做的话，你一点都不会参与进来了？问题是我现在帮不上你，你喝口水吧。我现在帮不上你啊，我是认识那些老板什么的，但是对于现在的我来说，人家压根就不搭理我了啊！以前你有钱的时候，你开公司，你开几家店的时候，人家是叫你周总的，那现在什么你都没有，你就是个小周，你连小周都算不上，人家不会再搭理我们的，知道吧？所以我现在我得卖的话也有很多方式嘛，就不是一定要说要找你那些老板什么的，有很多方式，我只想让你跟我一起。我精神上支持你，但是呢，我实在是帮不上你。你的意思就是真的想让我自己去干这些事情了？你自己干，你可以自己去做呀，你从小做嘛，这没啥的。那你不愿意的话，那这样吧，你前几个月的工资你都发给我，我自己去干这件事情。什么意思？意思是10月份、11月份、12月份3个月，每个月7000块钱工资，3、7、21，21000块钱发给你，然后你自己去做是吧？对，要不然你就跟我一起去。不是，提成款10几万块钱，那个收款账户在你那儿，那都是给你的。我现在这个情况，我去哪儿给你搞这21000块钱还发给你？你是不是想钱想疯了？那你就跟我一起做嘛。你不要逼我了好不好？